云参与演出，而且也主唱了同名的主题曲，这是周董跟方文山的创作，也打造了魏如云个人的代表作品。这个故事，这个歌曲都让许多青年朋友感同身受，也得到许多 KKBOX 网友的共鸣。年度最佳电影原声带单曲《听见下雨的声音》，有请魏如云。
掌声鼓励一下，是因为他这一表现大家就知道原来戴牙套是不影响歌声的哈，没错，而且更加的有魅力哈，对不对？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得奖感言。我非常开心可以得这个奖，然后我要特地谢谢 KKBOX， 因为我觉得他们提供了一个很棒的音乐平台，让很多人可以听到更好的声音、更好的音乐。然后最重要的是要谢谢电影《听见下雨的声音》，谢谢方文山导演。哇，太棒了！以前呢，这个魏如萸是个 rocker， 现在好官腔哦。好，真的吗？长大了，懂事了。好，我们再次恭喜魏如萸，期待你有更多的影视歌作品。谢谢，加油加油！谢谢谢谢。好，我们要准备进行下一段的表演啦！啊，今天每一段都非常的精彩哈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感受到，比如说像刚刚 JJ 他们是一个 band， 然后呢，朱丽静又是一个 band， 其实每一个 band 的成员都。